前段时间那个西贝的预制菜这个事情啊，社会上特别的火。其实啊，这个预制菜啊，我一直挺想说一说的，就是说我站在我们呼吸机行业从业者的角度来跟大家聊一聊。首先啊，我们是做小生意的，就像我呼吸机这一摊的都是小生意。从做生意的角度来讲，那无非就是利益最大化、利润最大化。那你如果成本大幅的降低，然后做的事情还少了，然后价格呢还维持在一个比较好的价格，这样的话肯定是最赚钱的。就是说，从我一个生意人的角度来讲，就是这么理解的。我成本低了，破事儿没那么多了，但是卖的价格还可以，还不错，那肯定我非常挣钱。这就是预制菜为什么现在特别火啊！包括我们国庆节期间也去商场去吃饭，可以这么说，现在的购物中心、这个广场、那个商场，它里面的餐饮基本上都是预制菜了，就是一看就像预制菜，然后商家也不跟你说到底是不是预制菜。其实我认为啊，这个地方就是有一点啊，就是预制菜这个东西啊，它没有完全公开透明化。如果说你挂个牌子门口，这个东西就是预制菜，多少多少钱，能接受你就进来吃，你接受不了就不要吃嘛，就这么简单。老百姓嘛，用人民币投票，用腿来投票。再说回到呼吸机这个情况，那呼吸机呢也是这样子。那有的人就是把这种退货的机器啊，7天无理由的退货的呼吸机，那我再换一个平台，我再卖掉嘛，我便宜点嘛，因为便宜肯定有人用嘛。但是我也不告诉你这个东西到底是7天无理由退货的呢，还是就是全新的，分不清。我觉得作为中国消费者太难了，就是说有很多时候啊，信息是严重不对称的。那比如说有的老板他这样子的，我在京东，我在天猫，我有店，我执行的7天无理由退货。然后我在拼多多，我在各种二手平台，我再注册一个好几个账号，把这些退货的机器我再放上去卖。但是我也不说到底是新还是退货机器，反正我价格便宜，总有人买。这个情况就是这种的，就很讨厌，很烦。那作为生意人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这个预制菜这个东西啊，最主要还是公开透明没有做好。包括我们国内的这种营商环境里面，有很多地方都是说不清道不明的，就是你没有公开透明。你像我们一般卖呼吸机是怎么操作的啊？就是我们会给用户看一下0小时数。这个0小时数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这个机器是没有用过的。那有人说了，你们可以改，我改不了啊，改不了。如果你想改呼吸机的运转小时数，你需要什么呢？一套软件，还有个硬件，你才能干。而且这个东西通常只有厂家有，你可以把它清零掉啊，甚至你可以给它那叫什么来着？越个狱啊，有高手。但是说实话，像我们这种正经做生意的人，没有必要搞这种东西。我觉得做这种歪门邪道特别伤脑细胞，我就特别不喜欢干这种事情。我就喜欢给大家光明正大的这种，我看到了吧，这是我们的0小时数的机器啊，我卖的不是二手的，不是回收的，不是无理由退货的，而且我们这种经营模式，先试用后购买。你如果就带不好呼吸机，我就不卖你了，我就劝退了。如果你带的好了，你把我的试用机器给我，我给你个新机器。这个东西周期是长了点，但是我心里更踏实啊。作为消费者来讲，你也感觉很踏实啊。我带的好，有帮助，我再买，我钱不会白花嘛。那即便你试用在我们这里试用3天5天，你试用的失败了，也是一个很低的试错成本。
所以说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国内这个营商环境是坏透了，完蛋了，啊，就是你歪门邪道的人越来越多，你规规矩矩做生意的人反而越来越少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有感而发吧，说一通吧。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谢谢。